男人和猪睡得正香，突然被水泼醒。醒来的他拿起刀，背着惩罚口诀。可当他看清眼前的人时，不仅把刀收回口袋，还面带微笑地进行问候。原来是好久不见的杰克船长。在一番简单叙旧后，杰克邀请他去谈大事，而一旁的威尔又泼了盆水在他身上。Last time already awake. That was for the smell. 男人欲言又止，化气氛为喜悦，因为他知道杰克一来定会改变目前的状态，带自己发财。就在前一天，因为金币在海里发出的信号，晚上引来了轨道船的袭击，城市被轰得千疮百孔。斯旺连同金币被一起带上了船，而威尔在打斗中被打晕了过去。来到船上的斯旺见到了船长巴博萨，原来他之前是杰克手下的大副，只因发现一处宝藏，便带领船员发生叛变。可好景不长，他们所使用的财宝都是被诅咒过的，只要在月光的照耀下，他们都会变成骷髅。而要解除这个诅咒，只有把所有财物放回原处，并且献上使用者的鲜血。刚好斯旺身上的那枚金币就是最后一枚，可巴博萨不知道的是，这枚金币的拥有者并不是他。第二天，威尔从昏迷中醒来，士兵们还在打扫昨晚的战场。他立马找到诺林顿，要求前往拯救斯旺。可斯旺的父亲却说，现在根本没有任何线索，冒昧派兵出去无疑是大海捞针。Jack Sparrow. About the Black Pearl. Mentioned it. 然而诺林顿认为杰克也是海盗，不能冒这个风险。威尔见状，决定独自去找杰克谈。此时的杰克还在牢房躺着，听威尔提起黑珍珠号，立马就来了兴趣。随后询问他的名字，原来是自己老友威廉的儿子。在一番思索下，决定带他出海寻找斯旺。If you spring me from this cell, I swear on pain of death, I shall take you to the Black Pearl and your body lace. 两人就这样达成了协议，在威尔的一番操作下，成功把牢门打开。杰克拿起自己的装备，和威尔一起跑到了港口，决定偷取那艘名叫无畏号的船。随后，两人躲在小木船下面，慢慢地走向大海。两人就这样不声不响地翻上船，士兵见只有2个人也敢劫船，纷纷嘲笑起来，因为只靠2个人根本开不走无畏号。杰克见状，立马掏出枪，成功把他们赶了下去。诺林顿派出士兵追赶，可正中了杰克的圈套。只见他荡向旁边的小船，随后砍断绳索，把船开走。等诺林顿发现并且开枪时，已经为时已晚。杰克2人在诺林顿的眼皮下，成功出海远航。船上的威尔讲述起儿时的经历，原来在一场意外中和父亲威廉失散，来到了这座城市，并且他坚信杰克肯定知道父亲的下落。Good man. 可威尔并不相信父亲是海盗，杰克要他接受事实，威尔却气愤地拿出佩剑指向他，为了给他点颜色瞧瞧，杰克一个转舵就把他甩在了半空。在一顿教育后，随后把他放回了船上。而接下来的目标是去特图家，那是一座海盗向往的不夜城。作为老顾客的杰克，一来就吃了一记耳光。当他转过头时，又迎来一位女子，不出所料，又是一记耳光。紧接着，杰克找到老友吉布斯，然后说出了自己的想法。可吉布斯认为从巴博萨手里抢船很不现实，但杰克说自己有筹码，然后把头甩向一旁的威尔。Kid, that is the child of Bootstrap Bill Kane. 吉布斯得知这一消息后，答应帮杰克找船员。第二天，一排身强体壮的人站在杰克面前，仔细打量之后，发现都有点不正常，比如被割舌头的科顿只能用鹦鹉代替说话。在一番交流后，便带领这些船员准备出海远航。夜晚，海面上电闪雷鸣，杰克的指南针虽然不能指南，但是能指向他心中所向往的方向。很快，他们将找到巴博萨的位置。杰克会以什么方式重新夺回轨道船呢？